我给大伙儿介绍介绍这车，就是咱们电影里看那悍马，悍马就是这个，厚厚的防弹玻璃，这是它的车窗，没有升降，没有电动升降，然后车门非常的重，每一个把手都是纯机械，门的钢板厚度，现在从这儿看大概是3公分左右的防弹钢板，然后开车窗，拔起来往前推。压下去锁上，然后开门是这儿，里面的空间非常小，调不了椅背，然后这儿是它的炮塔，炮塔可以旋转的，把这个锁齿机构打开，然后就可以摇了，让它可以旋转攻击，然后锁锁上，坐人的空间小得不得了，然后这儿这样一部电台，后面是弹药仓和储物空间，这是防弹门，打开就是后面，什么都特别重，特别沉，机枪手就在顶上，看这儿有个巨大的灭火器，一旦触发，整个里面就都喷到了，然后顶上是贴的这种软质的泡沫，为了防止磕到脑袋。磕伤头，到处都是硬硬的，门上也是这种，没有真皮内饰，没有电动天窗，没有加热座椅，没有空调，没有暖风，什么都没有，还特别费油。这就是电影里演的悍马，就是这个，很不舒服坐着，空间小得不得了，但全是为战争准备。来吧，谁？来！谁？